就算他是一匹野马，我也让他永远见不到草原。我就是火车这把老命来，我还能对狗男女给你带来。现在我们面见我们的小儿子，大王哥，请大王哥，请大王哥，请大王哥。你有射手座？你有？这让我认识个女友，好紧张，好兴奋呐！ 耍流氓干嘛？我们就是一群流氓。可你是哪个葱，哪个蒜？<笑>他是我女朋友。女妖，苍井空，嫂子玛利亚，龙哥哥。你跟我说过，玉皇是 SM 狂人。啊！你胆儿也太肥了吧，连俺们龙少的马子。 你都敢抢，大哥，你真误会了，我真不认识他。女英，抓住他！女英，你跟这些人到底有什么关系？哎呀，我是龙少的女人。我就玩了。牛。